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好玩长姿势的 DIY 汽车养护节目《撸车师兄》番外篇。在上周五和上周五的节目中，我们分别聊到了发动机舱内的各种异响，以及轮胎胎噪的产生原因和它们背后可能即将发生的汽车安全隐患。很多老哥就在留言评论区说自己车子的内饰也有奇怪的噪音和异响。那么我们今天就来聊一聊汽车内饰异响的原因，以及如何消除这些烦人的异响。首先，家用车出现的最多的异响情况还是来自于车内这些塑料的内饰板。无论你的内饰板是塑料、真皮还是超纤皮，还是什么其他的任何高端材料，它们的内饰板的本体其实都是塑料，然后使用卡扣或者螺丝和车身彼此相连接。但是家用车每天风吹日晒，高温就会导致塑料老化变形，从而让内饰和车身、内饰和内饰之间出现摩擦异响。特别是车身在颠簸的时候，这种异响就会更加明显。所以理论上，家用车的内饰异响迟早都会出现。自己动手解决有两种方式。第一种就是要使用这种内饰板卡扣撬板，拆掉这个内饰板之后，更换这个内饰板里面原本的塑料卡扣。这个卡扣就是我的老 Jeep 车门上原本的内饰板卡扣，显然它已经老化的非常严重了，根本就卡不紧内饰板，就导致我的车门之前一直发生严重的异响。而后来我更换了这种新款的设计更加科学的新卡扣，现在车门就一点异响都没有了。第二个办法就是在内饰板和内饰板之间贴上这种消音胶带，同样也是需要拆卸整个内饰板的。不过其实自己动手并不难，我在之前的撸车师兄节目往期第70集里面就详细展示过如何拆卸整个中控台内饰板的办法，以及如何粘贴消音胶带。有兴趣自己动手的老哥可以回头去看看那期节目，一定能够帮到你。第二种车内异响来自于车门上的开关合页、限位器以及橡胶条。例如我老爸之前开的这辆富康副驾驶的门，现在就已经出现了严重的开关异响，就是刚刚我们听到的。这就是因为这个车门的限位器和这个开关的合页上长期缺乏润滑，已经生锈严重导致的。所以可以使用液体黄油直接喷在这个上面，就能很快的消除这些杂音和异响，恢复开关车门的顺畅。我之前就在撸车师兄新车自己养系列节目中聊到过，这种车身连接部位都是金属和金属互相摩擦的地方，是需要每次保养都要润滑它们的。但是不要使用固态黄油，因为固态黄油会沾黏灰尘，导致这些部位磨损越发严重。而液体黄油就是非常不错的选择，不仅能够持续润滑，还不会沾黏灰尘，防止这些部位发生生锈和磨损。其次就是车窗橡胶条老化导致的异响问题。这些橡胶条长期被暴晒之后，就会产生形变，甚至是变硬，和玻璃升降时就会发生这种严重的摩擦异响。如果你不想更换这些变硬的橡胶条，那么最简单的方式就是润滑它们，像素润滑剂就是一个很好的选择。清洗干净橡胶条上的灰尘，然后就可以直接喷在上面了。当然，车门内侧的橡胶密封条也可以喷上它，防止和消除这些密封条和门框之间摩擦产生的异响。第三种车内异响其实就是来自于你的座椅。汽车的座椅无论多么豪华，它都是需要一个导轨和一个金属支架来作为支撑的，而座椅的下方又是最不容易被清洁的部位。大多数3年以上的车，基本上座椅下面都是非常脏的，特别是驾驶员如果还是一个老烟枪的话，如果更不巧，你的车曾经因为忘记关窗户，雨水进入到车内，那么座椅下方的导轨和支架上生锈的可能性就非常大了。长此以往，承担你体重的座椅支架和导轨就会开始产生松旷，发生异响。解决这个问题也并不难，首先需要重新紧固这个座椅支架上的固定螺母，因为这些座椅支架松动所产生的异响，绝大多数情况下就是这些固定螺母出现了松动。那么我们只需要找到这辆车的维修说明书，并且使用扭矩扳手重新把这些螺母紧固到它的标准扭矩就可以了，支架不会松旷，异响也就自然消失了。其次就是润滑导轨，这个非常简单，使用液体黄油喷在导轨的里面就可以，因为导轨之间本身就是互相接触并且相对滑动的，以此来达到让座椅能够前后移动的功能，所以是需要润滑的。但是这里灰尘众多，是不能使用会沾黏灰尘的固态黄油的，所以液体黄油就是最好的消除异响和润滑的解决方案。OK， 以上3点就是车内异响的几个主要原因以及解决它们的方案，希望能够帮助各位快速的消除用车时那些烦人的内饰异响。如果这个视频能够帮助你安静的开车，那么请把它转发分享给你的朋友，并且帮我点个赞。如果你想要获得更多自己动手保养汽车姿势，关注撸车师兄，每周3、周5更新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